连日来受到媒体不断炮轰的新闻局一改口风，首次提出是否成立出版或视听广播委员会，应由新闻界行业自觉。政府是不会是去参与专业界别就制定他们自己行内的相关指引或者内部监督机制而指手画脚的。当然第一是不需要成立，第二其实更加重要的就是他的职权，他負責什麼東西，這個可以討論。政府從來沒有說過這個委員會應該做什麼，不應該做什麼，或者應該是由哪些人做，由哪些人不應該做。至於從業員質疑為何新聞局從一開始就躲躲閃閃，不肯公開修法方向讓業界討論，反而民調公司所設計的問卷卻充滿引導性，陳志平繼續大耍太極。但是亦都不排除大家可以傾下其他東西，我們都想說過這個是其中的討論的環節，我哋討論可以分好多方面去討論嘅，係咪？我哋討論完呢樣嘢之後，我哋可以集中精力、集中時間就可以討論第二樣嘢。我哋冇話過討論完呢樣嘢之後咧，我哋有其他嘢唔討論。如果大家認為有需要，可以喺更高嘅層次去討論新聞法嘅。回顾历史，在上世纪九十年代，奥普政府曾经重提设立带审查性质的出版委员会，最终因为中文媒体一致强烈反对而被迫撤回法案。当年代表媒体谈判也是反对派之一的陈志平否认重提设立出版委员会是因为做了新闻局局长而态度改变。陈志平承诺未来会向各间新闻机构和传媒团体直接咨询修法意见，以及是否需要废除出版和广播委员会。澳央卫视彭爱子、姚华澳门报道。